小曼，今年想要啥？是要那李财主家的玉观音，还是赵员外家的金手镯？爹今晚就下山给你抢来！只要你开口，在这地界还没有你爹办不到的事儿。爹，我想要个娘。聚义堂里瞬间安静了，那帮平时嗷五喝六的叔叔伯伯们，一个个像被掐住了脖子的公鸡。他们尴尬地端着酒碗，喝也不是，放也不是。燕铁山愣住了，蒲善大的手掌在脑门上搓了搓，搓下来一层泥。这玩意儿不好抢啊！李财主家没有，赵员外家倒是有几个姨娘，但那只粉味太重，爹怕熏着你。我不管，别的山头的小崽子都有娘缝衣裳，就我穿得像个乞丐。我就要娘，我就要娘，就要娘！我一哭，这浪荡山就要地震。别嚎了，老子这就去给你抢个最好的回来。抢不来，老子就把山下的尼姑庵给端了。那晚我爹带着100号弟兄浩浩荡荡地下了山，我趴在寨门口的瞭望塔上吹了一夜的冷风，直到天蒙蒙亮，看见山道上像蚂蚁搬家一样挪回来一队人马，爹骑在大马上，怀里抱着一个人，我也顾不上穿鞋，光脚跑下去。爹，又抢回来了吗？他小心翼翼把怀里白衣女子放下来，像放一件易碎的瓷器。一个被五花大绑的女人，我发誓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好看的人。她不像我想象中那样哭天抢地，也不像赵员外的姨娘那样花枝招展。她穿了一身素白的衣裳，虽然沾了泥点子，却依然像雪地里的一株寒梅。头发有些乱，但那张脸清冷得像天上的月亮。重点是她不哭，她只是静静地站着，那双眼睛淡淡地扫着周围一群凶神恶煞的土匪，最后落在我身上，没有恐惧，没有厌恶，只有一种我说不上来的悲悯。当家的，这娘们儿，不，这夫人是在哪儿抢的？这气度不像是一般人家的啊！我爹挠了挠头，有些心虚。本来是去抢那贪官的小妾，结果半道上碰见这女人的马车，被官兵追杀。老子寻思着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顺手就给救回来了。那女人终于开口：燕大当家的，你这顺手便是连人带车一起劫了。少废话，进了我的窝就是我的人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闺女的娘，这浪荡山的压寨夫人，这浪荡的压寨夫人。我缩了缩脖子，觉得他的眼神比我爹的刀还要利，但他太好看了，我还是鼓起勇气上前一步，扯住了他的衣袖。娘！他身子一僵，四周的空气仿佛都凝住了。过了好一会儿，那绷得笔直的肩膀才缓缓松了下来。他低下头，看向我那双攥着他素白衣袖的黑乎乎的小手，眉头几不可察地蹙了一下，但没有嫌弃。我姓沈，单名，一个仪字。那一刻我还不知道沈仪这2个字在大梁朝的文坛和朝堂上曾经掀起过怎样的惊涛骇浪。我只知道我有娘了，沈仪成了我的后娘，但她和别的后娘不一样。画本子里的后娘，要么面甜辛苦给妓女喂毒药，要么唯唯诺诺被妓女欺负。沈仪不是，她是来当祖宗的。那天早上，我爹正光着膀子，一只脚踩在板凳上喝粥，呼噜声震天响。沈仪穿着那身已经洗得干干净净的白衣，端着一碗清粥走了进来。她也不说话，就静静地站在那儿看着我爹。我爹被她看得发毛，默默地放下了脚，又默默地拉拢了衣襟。最后实在受不了了，瓮声瓮气地问：你瞅啥？沈仪放下粥碗，从袖子里掏出一张纸，拍在桌子上。约法3章。啥玩意儿？第一，山寨之内，衣冠不整者，不得踏入聚义堂半步。第二，纵为草莽，亦当守人伦之底线。若有欺凌妇孺、行苟且之事者，斩。第三，小曼已7岁，不可再如野人般放养。即日起，随我读书识字，学礼义廉耻。沈仪的声音落下，聚义堂里炸开了锅。大当家的，咱们是土匪啊，读书干啥？能考状元啊？就是，老子大字不识一个，不也活得好好的？这娘们事儿真多，大哥，要我说，吓唬吓唬他得了。我爹脸色阴晴不定，他看了看那张写满字的纸，又看了看正躲在桌子旁偷看的我。我正用手挖着鼻屎，一脸茫然。都闭嘴！看看你们那熊样，
一个个大字不识，连封家书都得求山下酸秀才写。以后小曼长大了也是个睁眼瞎，嫁人都嫁不出去。他转头看向沈怡，眼神复杂。行，依你，但是有一条，你是这山寨的人，要是敢给官府通风报信，老子的刀可不认人。大当家放心，我如今是朝廷钦犯，比你更怕见官。钦犯？好一个钦犯，原来是一路人。来，喝了这碗酒，咱们就是一家人。早膳饮酒伤肝，小曼，跟我走。我就这样被沈怡提溜走了，我的苦日子开始了。沈怡是个很奇怪的人，她明明看起来弱不禁风，也没见她动刀动枪，可整个山寨的人都有点怕她。也许是因为她身上那种说不清道不明的威严。他不许我睡懒觉，鸡叫3遍就得起来；不许我吃饭吧唧嘴，不许我用袖子擦鼻涕，不许我满口脏话。最可怕的是，他教我读书，没有书，他就用树枝在沙地上写“天地玄黄，宇宙洪荒”，我写的却像鬼画符。这玄字像个蚊香，黄字像个王八，太难写了。我不学了，我要去后山掏鸟蛋。沈怡也不生气，她只是静静地看着我，轻声说：“小曼。”你不想知道你爹昨天收到的信里写了什么吗？什么信？山下送上来的，说是你那死去的亲娘留给你的，等你识字了才能看。真的？真的。你若不学，那信便只能烂在箱底了。我学。其实后来我才知道，那封信根本不存在，但我当时不知道啊，我就为了那个谎言，硬生生啃下了千字文，啃下了三字经。甚至开始啃《论语》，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我发现浪荡山变了，吃饭不再抢，学会了排队，有钱不再赌再嫖，反倒开荒种地，养鸡养鸭。坐吃山空不是长久之计，乱世之中，粮草为王，只有自给自足，才能在官府的威脚下活下去。我爹对沈怡从一开始的见色起意，虽然他不承认，变成了现在的言听计从，甚至带着点敬畏。有一天晚上，我起夜路过我爹的窗外。铁山，你那套刀法猛是猛，可处处都是破绽，真碰上高手，10招之内就得躺下。夫人说的对，那个针能先拔了吗？疼也忍着。你旧伤淤积，若不疏通，活不过40。哎呦，轻点儿！夫人，你以前到底是做什么的？咋啥都会？教书的。教书的能懂兵法，能懂医术。还能把这100多号大老粗们治得服服帖帖。沈怡没有说话，只是默默来到窗前，沉默了许久。因为我也曾想过要治这天下，可惜天下不需要我。那一刻，月光洒在窗纸上，我看见沈怡的剪影挺得笔直，却又透着一股说不出的孤寂。沈怡也不是一直那么高高在上的，她也有落入凡尘的时候，比如做饭，浪荡山的伙食向来是做熟就行，盐不要钱似的。放肉也是大块大块地煮，吃多了容易反胃。沈怡看不下去了，她挽起袖子，要把那个只会煮大锅菜的胖厨子赶下灶台。夫人，您这10指不沾阳春水的，别把厨房给烧了。沈怡没有理他，一条活鲤鱼3刀定型，热油爆香，一锅收魂。他做饭不是烟火，是武戏。那红烧鲤鱼出锅的时候，香气飘出了3里地，连后山看守寨门的狗都馋得直叫唤。晚饭的时候，那一大盘红烧鲤鱼被抢得精光，我爹吃得满嘴流油，连舌头都快吞下去了。娘的，老子活了30年，以前吃的都是猪食。从那以后，沈怡的地位更是不可动摇。他叫寨子里的婶婶们认草药、缝战袍、编草鞋，他甚至还带着人修了蓄水池，引山泉入寨。再没人因脏水闹痢疾。我渐渐发现，那个冷冰冰的仙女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个会为了几文钱跟山下货郎讨价还价，会为了我尿床而无奈叹气，会为了我爹受伤而皱眉骂人的娘亲。是的，娘亲，我开始在心里偷偷这么叫她。那一年的除夕，浪荡山格外热闹，大家贴了沈怡写的春联，挂了红灯笼，聚义堂里摆了10几桌，热气腾腾。媳妇儿，咱们这就拜堂吧。你看，孩子都这么大了，咱们还没拜堂，这像话吗？拜堂，拜堂，拜堂，拜堂！我紧张地看着沈怡，我怕她拒绝，怕她脸上露出那种嫌弃的神情。可沈怡没有，她在烛光下脸颊微红，眼神有些迷离，望着我爹那张粗犷却真诚的脸，竟然笑了。那是她上山以来第一次发自内心的笑。
如冰雪消融，如春花初绽。燕铁山，你可知，你娶了我，便是娶了泼天的祸事。老子是土匪，还怕祸事？就算是天塌下来，老子也给你顶着。好，那便敬这浪荡山，敬这乱世，敬夫君。那晚的烟花很美，我坐在门槛上，看着我爹傻呵呵地抱着酒坛子笑，看着沈姨被一群婶婶一直围着说话，我觉得这大概就是幸福吧。如果时间能停在这一刻就好了。可是乱世的风终究还是吹进了浪荡山，北边的匈奴打过来了，朝廷的军队节节败退，丢了3座城池，流民像潮水一样涌向南方。浪荡山虽地势险要，却也难独善其身。那天我爹下山打探消息回来，身后还背着一个人，一个浑身是血的少年将军。在山脚下捡的，看着像是朝廷的人，被匈奴的坛子追杀。老子看他砍匈奴很凶猛，就救回来了。沈姨看见那少年时，水盆咣当的掉在地上。那少年虽重伤昏迷，眉眼竟与沈姨有几分相似。沈姨颤抖着手去探他鼻息，眼泪大颗大颗的滚落。我惊呆了，这个从天而降的少年将军，竟是沈姨的亲弟弟。那我爹岂不是救了小舅子？少年名叫沈崇文，是镇守北境的少将军。他醒来后见到沈姨，震惊不已。大姐，你竟然在这里，在这个贼窝里！你这土匪竟敢辱我大姐！我大姐可是当朝沈太傅的千金，我要劈了你！啥？她是当朝沈太傅的千金？那你爹岂不是那个弹劾老子的老匹夫？原来沈姨不是什么落魄小姐，她是京城赫赫有名的才女，沈太傅的嫡长女。而我爹也不仅仅是个土匪，他在落草之前曾是边关的一名校尉，因得罪权贵，正是沈太傅一党，被迫逃亡，落草为寇。这是什么孽缘？住口！若不是燕铁山，你早已成了匈奴的刀下亡魂；若不是浪荡山收留，我早已死在流放的路上。大姐，你变了。你以前最是清高，最看不起这些草莽之人。清高能当饭吃吗？清高能救这满山的百姓吗？沈崇文，你睁开眼看看，这浪荡山上有多少人是因为你们朝廷无能、贪官逼迫，才不得不落草为寇？他们比你口中的朝廷栋梁更像个人。沈承文哑口无言。他在山上养伤的日子里，亲眼见了浪荡山的种种。土匪们下地种田，妇孺织布纺纱，连我这个小土匪崽儿，竟在背孟子。民为贵，社稷次之，君为轻。我摇头晃脑的拜书。小舅舅，这是娘教我的。你说是你懂这道理，还是我娘懂？沈崇文沉默了，但他带来的消息更令人绝望。匈奴大军已逼近浪荡山所在的幽州，知府弃城而逃。幽州城内只剩3000老弱残兵，城外却是5万匈奴铁骑。大姐，跟我走吧，往南走，去金陵，这里守不住了。沈姨站在聚义堂前，望着山下的方向，那里是幽州城，有数十万百姓。我爹坐在一旁擦刀，刀刃寒光凛冽，照得见人影。媳妇儿，你跟小舅子走吧，带上小曼。爹，我不走。闭嘴！这时候别添乱，跟着你娘去金陵过好日子。爹这辈子也就这样了。沈姨转过身看着我爹，她的目光前所未有的坚定。燕铁山，谁说我要走？我爹愣了。你不走，那是5万铁骑呀！咱们这才几百号人，哪怕加上幽州城的残兵，也不够人家塞牙缝的。沈姨笑了，她走到聚义堂的地图前，那是她凭着记忆画出来的幽州地形图。谁说我们要硬拼？她的手指在地图上划过一道线，指尖仿佛带着千军万马。浪荡山地势险要，易守难攻。幽州城虽破，但民心未死。我是沈姨，沈太傅之女。我若在，幽州在，文人的骨头就在。你是燕铁山，前锋营校尉。你若在，幽州百姓的胆气就在。这一仗，我们不为朝廷打，我们为这山河，为这脚下的土地，他看了看我，为了让我们的孩子不用再当土匪，不用再做亡国奴而打。打！听夫人的，打他娘的匈奴！对，打他娘的！干匈奴！打他娘！干匈奴！我看着沈姨，那一刻，她不再是那个在厨房切红烧鱼的温婉妇人，她是那个曾享治天下的女国士，她是这浪荡山真正的王。这
这里挖深3尺，下面插上削尖的竹子。浪荡山彻底变了，以前大家忙着种地喂猪，现在大家忙着挖坑。我们硬拼就是送死，所以我们要智取。他手里拿着那张画满圈圈点点的地图，指挥大老粗们在后山必经之路上设陷阱。夫人，这招是不是太损了点儿？咱们虽然是土匪，但以前也讲究过劫财不害命。匈奴入关，屠城3日，连刚满月的婴儿都不放过，你跟他们讲仁义？呸！娘的，挖！给老子往死里挖！兄弟们，挖！还要在竹子上抹上香脂。沈姨不仅让人挖陷阱，还让人去收集生石灰、辣椒面，甚至是那些平时没人要的毒蘑菇。这是迷魂阵，等风向对了撒下去，保准让他们眼泪鼻涕横流，站都站不稳。但很快我们就遇到了最大的难题——缺粮。抢！山下那几个富户肯定有余粮。不行，如今我们要争取民心。若是再去抢百姓，那跟匈奴有什么区别？那咋办？喝西北风啊！我们可以去抢那个知府大人。那孙子早跑了，跑得比兔子还快。人跑了，东西未必带得走。这是我让小曼这几天去山下探听来的消息。这些是他的账册。小曼，你啥时候去探听的？就前天，娘让我扮乞丐去讨饭，顺便跟长工聊了聊天。哼，娘说了，这叫知己知彼。当晚，我爹便带着人摸黑下山。那是轻车熟路，毕竟抢劫是我们土匪的老本行。只是这一次，大家心里都憋着一股劲儿。以前是为了一口饭，而这次是为了保家卫国。回来的时候，我爹笑得嘴都咧到后脑勺了。那知府要是知道他的私房钱成了咱抗敌的军粮，估计得气得从棺材里跳出来。沈姨替我爹拍去肩膀上的灰尘，这叫取之于民，用之于民。粮食有了，人也陆陆续续来了。幽州城的残兵败将，加上一些不愿意离乡背井的青壮年，零零总总也有个2000人。一开始，这两拨人互相看不顺眼，正规军嫌弃土匪粗俗，土匪嫌弃正规军窝囊。甚至有一次，两边为了争一口水井，差点打起来。沈姨没劝架，她只是让人把那口井封了，然后在聚义堂前的广场上架起了一口大锅，煮的是白粥，香气四溢。沈姨站在高台上，声音不大，却传遍全场，底下的人都咽了咽口水。想吃就得守我的规矩，在这浪荡山上，没有官兵，没有土匪，只有打匈奴的汉子。谁要是再敢内讧，别怪我不讲情面。那天，沈姨不仅说了话，还把那篇告幽州父老书念了一遍。幽州非官至幽州，乃我父老之幽州。一砖一瓦皆是血汗，一草一木皆有深情。金蛮夷践踏，生灵涂炭，我等虽为草莽，亦知家国大义，宁做战死鬼，不做亡国奴。他的声音清脆坚定，如洪钟大吕敲在每个人心头。那些原本垂头丧气的士兵慢慢抬起了头，那些原本吊儿郎当的土匪默默握紧了刀。人群中不知是谁喊了一句：宁做战死鬼，不做亡国奴。紧接着山呼海啸，宁做战死鬼，宁做战死鬼，不做亡国奴。杀匈奴，保幽州，保幽州。宁做战死鬼，不做亡国奴。杀匈奴。气氛烘托到位了，接下来就是整军备战。我爹作为这里打仗经验最丰富的人，自然成了统帅。沈姨翻箱倒柜找出了一套旧铠甲，那是当年我爹在边关当校尉时穿过的，后来逃亡时一直舍不得丢，压在箱底好多年了。沈姨捧着那套擦得铮亮的明光铠，眼中满是期待。这都多少年没穿了，怪不好意思的。然而尴尬的事情发生了，铠甲的护心镜倒是正好，但这腰带……我爹深吸一口气，憋得脸红脖子粗。你平日里少吃那两红烧鱼能死吗？这肚子比怀胎10月的妇人还大。人家是宰相苏里能乘船。沈崇文一直站在门口看着他们，看着这个滑稽的场景，看着那个曾经让他恨之入骨的土匪头子，此刻却像个被媳妇训斥的孩童。他原本紧皱的眉头慢慢舒展了开来。我来吧。沈从文半跪下来，熟练地调整了铠甲的系带，那是军中特有的打劫手法。吸气。我爹听话地吸了一大口气，沈从文猛地一勒，迅速打结。成了。我爹穿上了那身久违的铠甲，虽然肚子还是有点凸，虽然鬓角已经有了白发，但他站在那里，手里提着那把9环大刀。那一刻，那个只会喝酒吃肉的土匪头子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曾在大漠孤烟中守卫疆土的燕校尉。沈姨看着他，眼眶微红，他走上前，替他整理好领口的红衣。真威风。那是，也不看看是谁的男人。匈奴来了，5000先锋队骑着高头大马，气势汹汹地杀到了山脚下。
为首的匈奴将领是个络腮胡子，手里挥舞着大弯刀，在山下叫骂：缩头乌龟，有本事下来跟爷爷大战300回合！沈崇文站在瞭望塔上，握紧了手中的剑，有些沉不住气。这匈奴欺人太甚！姐夫，给我500人，我冲下去灭了他！我爹正坐在地上啃大饼，闻言翻了个白眼。下去送死啊！人家那是骑兵，咱们这是步兵，还是杂牌军。到了平地上，那就是给人家送菜的。那怎么办？就任由他们骂。我爹咬了一口大饼，让他骂呗，骂累了就不骂了。再说了，咱们这山上风大，听不见。呸！这非君子所为。阿弟，兵法云：兵者诡道也。你读了那么多兵书，怎么真打起来还不如你姐夫这个大老粗？到了傍晚，山里起了雾，浪荡山的雾是有名的，浓得像牛奶。2步之外，人畜不分。匈奴们骂了一天，也累了，正准备安营扎寨，埋锅造饭。沈姨看了看天色，对我爹点了点头。风向对了。我爹把大饼一扔，抹了把嘴上的油。兄弟们，干活了！没人说话，但心都烧着。沉默是最狠的战果。没有什么千军万马的冲锋，只有几十个身手敏捷的土匪悄悄地摸下了山。他们手里没有拿刀，而是背着一个个大布袋。匈奴的大营里篝火刚升起来，突然四周响起了鬼哭狼嚎的声音。那是二当家独眼龙带着人在山谷回音壁那里制造的声响。匈奴们惊慌失措，以为遭到了大军偷袭，纷纷上马。就在这时，上风口处无数白色的粉末随着山风飘了过来，那是沈姨让人准备的生石灰，里面还掺了那种特辣的辣椒面。眼睛，我的眼睛啊，好辣！什么妖术？敌营里瞬间炸了锅，人喊马嘶，乱成一团。紧接着是从山上滚下来的巨石和燃烧的草球，匈奴的骑兵在混乱中互相践踏，再加上看不清路，不少人连人带马掉进了之前挖好的陷阱里。那陷阱底下的竹尖可是抹了二当家的降脂的。我爹带着人像下山的猛虎一样冲了进去，痛打落水狗，这是土匪最擅长的。这一仗打得那叫一个酣畅淋漓，5000先锋队折损了大半，剩下的丢盔弃甲，狼狈逃窜。打扫战场的时候，沈崇文看着满地的匈奴兵尸体，神情有些恍惚，指着那些还在冒烟的石灰粉和辣椒面。这算什么战术？我爹语重心长地教育道：小舅子，这叫土匪兵法，管他黑猫白猫，能抓耗子就是好猫。你只想当君子，你想当君子，那就等着被敌人砍脑袋。你想赢，就得比敌人更狠、更毒、更不要脸。他心目中那个清高孤傲、不染尘埃的大姐，此刻正蹲在一个匈奴兵尸体旁，冷静地查看着对方的装备和粮草。这些皮甲虽然破了，但缝缝还能用。这马肉别浪费了，晚上给弟兄们加餐。马皮剥下来，冬天给小蛮做双靴子。沈崇文张了张嘴，最后只能苦笑一声，抱拳深深一揖。大姐，姐夫，崇文受教了。第一仗我们赢了，山寨里欢声雷动，但我看到沈姨站在山崖边，眉头并没有舒展。她看着远处连绵的火光，那是匈奴大军的主力正在逼近。这只是个开始，真正的硬仗在后面。我爹走过去，将那件并不合身的披风披在他身上，顺手把他揽进怀里。别怕，我爹的声音粗糙却温暖。天塌下来有高个子顶着，我是这山里最高的，我替你顶着。若是顶不住，咱们一家3口死在一处，也不算孤单。那一夜，浪荡山的月色很凉，但我知道，只要有爹和娘在这里，就是最暖的人间。几天后的黎明，战鼓声震碎了浪荡山的晨雾，匈奴开始攻山了。没有花哨的战术，就是拿人命填。一波接一波的匈奴兵踩着同伴的尸体，像黑色的潮水一样往上涌。我爹光着膀子，挥舞着大刀，守在寨道前。守住，给老子砸！浪荡山的天险成为了天然的堡垒，使得这座不起眼的山寨拥有了无可比拟的地理优势。匈奴兵刚冒头往上爬，石头巨木就劈头盖脸砸下来，不是滚下山崖，就是被砸进石缝里，连尸首都堆成了坡。以前官兵骂土匪是贼，土匪笑官兵是怂包，可今天在这浪荡山上，没有官兵，没有土匪，只有打匈奴的汉子，刀抵着刀，命靠着命。伸手那一刻，仇就散了；并肩那一瞬，就是兄弟。是的，兄弟，守的是同一道墙，护的是同一个家。滚石没了就拆房子，木头没了就扔石头，
箭射完了，就用削尖的竹竿往下捅，到后来连喝水的陶罐都砸了下去。可匈奴兵像杀不完的蝗虫，一茬接一茬往上涌，寨子的兄弟一个接一个的倒下，我爹的大刀也渐渐力不从心，身上多出了无数的口子。沈姨站在聚义堂前，望着下面的一切，眉头紧锁，连呼吸都压得极轻。她紧紧地拽着我的小手，仿佛空气被凝结一般。就在我们绝望的时候，西边的山道上突然扬起了漫天的尘土，只见那尘土散去，露出了一支奇怪的队伍，没有整齐的铠甲，没有鲜亮的旗帜。这队伍里有拿着杀猪刀的屠夫，有提着哨棒的和尚，有背着大弓的猎户，甚至还有一群乞丐。风尘仆仆，浩浩荡荡，犹如百川汇海，鱼龙混杂。为首的一人穿着一身破破烂烂的书生袍，手里拿着一把卷了刃的长剑，眼上黑一道白一道，活像个刚从煤窑里爬出来的。沈承文！我爹瞪大了眼睛，差点没认出来那个曾经白衣胜雪、满口之乎者也的少将军，此刻却像个地道的土匪头子。沈从文看见我们，咧嘴一笑，露出2排大白牙：“大姐，姐夫，我回来了！”原来前几日他在沈姨的授意下，乔装打扮，偷偷摸摸出了城。他并没有去求那些畏首畏尾的地方官，他拿着沈姨的亲笔信，跑遍了方圆几百里的江湖门派，入林山寨。他放下了读书人的架子，跟屠夫喝酒，跟乞丐称兄道弟。朝廷不管幽州，我们管；当官的怕匈奴，我们不怕。沈崇文走到我爹面前，郑重地行了一个江湖礼：“姐夫，我带回了3000义士，虽不是正规军，但个个都是不怕死的汉子。”我爹看着那些草莽英雄，眼眶有些湿润，他重重地拍了拍沈崇文的肩膀：“杀匈奴，保幽州。”有了这3000如天降神兵般的生力军，原本焦灼的战局瞬间逆转。沈姨挥舞着战旗，重新调整部署，来了一招关门打狗。沈崇文一声令下，义军如猛虎出去，从后山绝境包抄而上。他们翻崖越涧，直插敌后，一举端掉粮仓，砍断运道。我爹一声怒吼，带着寨子里弟兄们从正面发起佯攻。他们声势震天，仿佛千军万马压境。原本疲惫的残军和土匪们顿时热血翻涌，士气暴涨。里应外合之下，本就因断粮而军心涣散的匈奴大军顿时土崩瓦解，溃不成军。他们丢下了数不清的尸体和辎重，仓皇逃回了草原。那一晚，浪荡山成了欢乐的海洋，没有朝廷的赏赐，没有御酒，大家喝的是自家酿的浊酒，吃的是缴获来的马肉，可每个人都发自内心的开心。这酒不香，却暖透心窝；这肉不细，却嚼得出血腥。不是为封侯拜将，只是因为身后的这一片土地。可好日子没过几天，麻烦就来了。匈奴被打跑的消息传到了金陵，朝廷的军队没来救人，抢功劳的倒是来得飞快。半个月后，一队衣着光鲜的御林军开到了浪荡山下。圣旨到！圣旨到！为首的太监捏着公鸭嗓，在他身后是一顶华丽的轿子。轿帘掀开，走下来一个穿着紫袍的年轻官员，面如冠玉，风度翩翩，手里还拿着一把折扇，跟满山的土匪格格不入。沈姨看到那人的瞬间，脸色瞬间变得苍白，他的手下一时地抓紧了衣袖，指节泛白。我爹感觉到了他的异样，不动声色地把他挡在身后。你是哪根葱？来我浪荡山干啥？那官员并没有理会我爹，他的目光越过人群，精准地落在了沈姨身上。眼神里带着3分惊讶，3分痛惜，还有4分高高在上的怜悯。我听见沈姨深吸了一口气，从我爹身后走了出来，她脊背挺得笔直，神色恢复了往日的清冷。裴大人，别来无恙。我脑子里灵光一闪，我想起来了，沈姨以前提过，她那个退婚的未婚夫，现在的户部侍郎就姓裴，叫裴良。裴良走到沈姨面前，看着她那一身粗布麻衣，还有手上残留的伤疤，摇着头叹息：“阿姨，你是太傅千金，怎能委身于贼寇？这几年苦了你了。”大胆狂徒，竟敢掳掠官眷，私藏兵甲！本官念你抗敌有功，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来人，将这土匪头子拿下！慢着！沈姨厉喝一声，挡在了我爹面前。裴良，你要抓他！匈奴围城时你在哪里？百姓饿死时你在哪里？如今仗打完了，你来摆官威了。阿姨，我这是在救你，只要你跟我回京，我会向圣上求情，恢复你的身份，你依然可以是高高在上的沈小姐，何必在这泥潭里打滚呢？救我！裴大人，你大概忘了，当年我沈家落难，第一个上门退婚落井下石的人是谁？那是家族所迫，我也是身不由己。够了，你听清楚了，这里不是泥潭，是人间。
这个男人，他敢为百姓拼命，敢为妻儿挡刀，在我眼里，他比你这个满口仁义道德，实则自私虚伪的贵人要干净10000倍。你好，既然你执迷，那就别怪本官无情。众将听令，剿灭匪患，一个不留。谁敢动我姐夫？沈崇文把那把卷刃的长剑往地上一插，杀气腾腾。山下的百姓也涌了上来，手里拿着锄头镰刀，把御林军围了个水泄不通。不许抓燕将军！对，谁敢动燕大掌家？匈奴都被打跑了，更何况这几个小杂碎！兄弟们，干他们！干他们！裴良看着这阵势，终于慌了。这就是民心，比圣旨更管用的民心。见僵持不下，裴良的额头渗出了冷汗，但他毕竟是朝廷大员，强作镇定道：“你们想造反吗？袭击钦差可是要诛9族的。”造反？沈怡笑了，笑得云淡风轻。他从怀里掏出了一个油布包，那是他一直贴身藏着的东西。裴大人，要说造反，谁能比得过您裴家呢？裴良看见那个油布包，瞳孔猛地一缩。沈怡缓缓打开布包，里面不是什么神兵利器，而是一本账册和一叠书信。这是你裴家与匈奴私通倒卖盐铁的账目。沈怡每说一句，裴良的脸就白1分。这是你父亲给匈奴首领的书信，承诺只要匈奴攻破幽州，便助其南下，条件是保住你裴家的荣华富贵。全场哗然，连我爹都惊呆了。我去，这孙子这么坏！你怎么会有这些？裴良声音颤抖，彻底慌了神。沈怡淡淡道：“你以为我这几年流落江湖只是为了苟活？我查遍了边关的商队，搜集了所有的证据。裴良，你真以为我父亲当年是被贬？他是在用自己的前途换取调查你们这群害虫的机会。”胡说！妖言惑众，给我杀！杀了这个妖女！裴良歇斯底里的吼道。可是御林军统领却没有动。他接过沈怡手中的书信，越看脸色越凝重。作为天子禁卫，他分得清什么是忠，什么是奸。裴大人，统领冷冷地收起书信。此事重大，末将需带您回京，交由圣上定夺。你敢抓我？我是户部侍郎。带走。裴良被押上了囚车，他看着沈怡，眼中满是不甘和怨毒。沈怡，你毁了我！你以为你能有好下场？你嫁了个土匪，这辈子都别想再回京城。沈怡站在我爹身边，挽着他的手，笑容恬静。京城繁华却太脏，我宁愿在这浪荡山上做个压寨夫人，守着我的家，守着这山河。囚车远去，浪荡山上爆发出了比战胜匈奴还要热烈的欢呼声。我爹傻呵呵地看着沈怡。媳妇儿，你真牛，比我那9环大刀还牛。沈怡轻轻戳了戳他的脑门，这就叫读书人的刀，杀人不见血。半个月后，朝廷的圣旨又来了，但这一次没有趾高气扬的太监，也没有杀气腾腾的御林军，来宣旨的竟然是一个穿着布衣的老头。老头骑着一头小毛驴，慢悠悠地上了山。爹，沈怡和沈崇文同时跪下了，我惊得下巴都掉了。这个看起来普普通通的小老头，竟然就是传说中的当朝太傅，沈怡的亲爹，那岂不是我的姥爷？老头笑眯眯地扶起沈怡，又看了看沈崇文，最后目光落在我爹身上。我爹紧张的手脚都没处放了，结结巴巴地喊：“岳父大人在上。”我爹一边说着，扑通一声跪在地上磕了个响头，连带着把我也按在地上。小曼快叫老爷。老爷好。我也跟着磕头。好一个燕铁山，好一个浪荡山。原来这是一盘下了很多年的棋。当年先帝驾崩，新皇年幼，世家把持朝政，沈太傅为了保护忠良，故意弹劾我爹，让他假死逃亡，保存实力。同时，他也把自己的一双儿女流放江湖，暗中搜集世家通敌的证据。如今网收了，裴家倒台，世家受挫，皇帝亲政。圣上有旨，老头拿出圣旨，神色肃穆。燕铁山抗敌有功，平反昭雪，特封为定远将军，镇守幽州，世袭罔替。沈怡，巾帼不让须眉，特封一品诰命夫人。沈存亡，
官复原职，统领北境兵马。我爹捧着圣旨，眼泪哗哗的流，不是为了当官，而是为了那句平反昭雪。他终于不再是逃犯，不再是土匪，他可以堂堂正正地站在阳光下，告诉所有人，他是大梁的将军。